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瘦瘦子。今天要来边搭帐篷边回答大家的问题。没有什么最快记录哎，其实都没有，是自己的帐篷，你常搭，你久了你就习惯了，你就大概知道它的 SOP 是怎么走。每种帐篷的结构都不一样，所以。我完全没见过它，这是大家帮我准备的。这个我真的没搭过。这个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外帐。外帐其实就是搭在外面雨，如果说下雨的时候遮雨用的。他们通常都会有什么？好像是银胶，好像就会比较凉。但其实那很不环保，你就热一下吧，你好不好？当然不会跟你讲啊。就私房来跟你讲，我就是要躲你们来跟你讲。我觉得露营真的是灯光哎，因为你有时候露营灯其实都很漂亮，就是尽量是有火的烛光啊那种东西，不插电啊，因为他们那种灯都很废，就一颗小小的，哎照不太亮，所以你就会点很多颗，所以你整个环境就会看起来那个 vibe 会比较爽。你当然也可以很科技，就是找那种 LED 灯，砰一个就超亮。那你像你家客厅，那就没气氛，你知道？我夏天露营真的是什么都没穿，我就穿一条短裤这样，对，连鞋子都没有。我自己喜欢烤肉，因为我都会生火嘛，然后就会用自己生的火，然后等那些木头碳化以后来烤肉，比一般你用碳烤还难烤，因为它的温度是很不稳定的。可是就会觉得比较有趣一点，越耗时越好，你太快完成你就人生就没意义了。哦，这可能还要一下。好，经过了5个小时以后，我们差不多快要把这个帐篷搭完，其实就是这么简单，花你一点点时间而已，不会太久。椅子，然后灯，酒，你需要很多东西。哎，那个真的是个坑。我跟你讲，就是玩露营的人其实很虚荣的，大家在那边比较，说你那个上一代的、哦，你去那个营区，然后大家搭起来，那个其实就跟 fashion show 一样，就我这边在展出一个什么东西，我展出一个什么东西这样。我很好一阵子没有买东西了。因为其实通常你刚开始录的时候，你会很失心疯，你就会一直买，然后你真的对这有兴趣的时候，你去露营店，你真的会疯掉，你很容易就破产了。我那时候就有给自己一个，因为我知道我自己会乱买的，所以我就给自己一个规则，就是哎，我买完我自己所需要，我就是说你至少要10路以后，你才能重新来看待说我还需要什么，再补货。我觉得就是大家如果就是去接触露营什么，我觉得很棒。可是就尽量还是要维护那个环境啊，真的，因为有些人真的是还是蛮落晒的，那个烟灰啊什么烟屁股都乱丢。那我自己也抽烟的人，只是你去露营，就是你不要你离开的时候，它原本草地长什么样子，你就要恢复成原本的样子，不要有留任何你带上山的一些垃圾。对，大家可以推荐大家来买我们安杰菲尔推出露营专用的烟灰缸，对，在这边打个广告。想看更多我的专访，请追踪 L 台湾。